时间不会让我忘记你，智慧习惯没有你，这份感情你叫我拿什么继续？心累了，疲惫了，有些藏在心里的话以后再也不会说了，就这样自己一个人过着一个无意义的生日，心累，不愿前行，情伤无爱可寻，无法拯救失落的灵魂。你是我最近的人，却给我最深远的伤，无论我多么想象他的美好，但终究变成最受伤的时段。我们都曾付出真心，以不同的方式，我们只是当时理解不了彼此，谁也不欠谁，爱情无需缅怀。你是那些年月里最烈的酒，我是真的认真醉过，心累的感觉是让人说不出的滋味，可酸很苦很涩，心累的感觉是让人说不出的痛苦，很煎熬很焦虑，心累的感觉是每天强装着自己很快乐，面对身边的人虚伪的在每天度过，心很累，心累的时候连话都不愿意去说。当等待成了习惯，这些点点滴滴就没有那么容易说改就改，我只能试着慢慢忘掉。你再无权利对我说别再等了，就像我也不会过问你的生活，情愿你别讲，让我自己忘。我说离开，你是否难过？你已远去，我又怎会舍得？前景暗伤，夜幕垂帘，等烟花绽出月圆，梦回曲边，我亦麻醉，麻醉在那一束束野花依然氤氲蔓延的坟头。我横静不语，潜意笑的细听你藏在花丛间的声音，那声音细而婉约的，只有我能听懂。有些痛，有些疲惫，只有自己懂。喜欢在如此孤独的夜里翻起过去那些被自己深埋心底的往事，得到的，拥有的，失去的，有种恍然如梦的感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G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